Hello， 大家好，看过我去年就是罗马咖啡馆探店 vlog 的小伙伴，你们还记不记得在罗马的那几天我喝了多少杯的 espresso？ 就是我自己粗略的算了一下，应该不下100杯。很多小伙伴当时都很惊讶，甚至很怀疑，问我罗马的意式浓缩有那么好喝吗？那直到今天，我还是会说真的非常的好喝。那以至于我回到上海了之后，我一直念念不忘罗马的那种咖啡的香气。真的是已经深深地刻在了我的舌头上边。那回国之后呢，我在国内的像所有的这些咖啡店也好，或者是烘焙的品牌也好，我根本喝不到意大利那种百年老店的咖啡的味道。那我一直在想，那能不能把这种罗马百年老店的咖啡给研究出来？那这是我近一年以来一直在克服的一个问题，我一定要把最正宗的罗马的咖啡口味带给大家。那于是呢，就有了今天我要给大家带来的这只豆子，罗马的夹心饼干。说真的，就是为了它，我真的是付出了太多，背后的辛酸只有我们烘焙工厂团队的伙伴们知道。那首先要做出来正宗的罗马的口味呢，拼配里边就一定要有一小撮的罗布斯塔的咖啡豆。如果在意大利生活过的小伙伴，你们一定了解意大利的咖啡它的南北差异非常大，就好比我们国内的南北的咸甜之争的粽子一样。北部的米兰呢，它喝咖啡会有一些酸甜感的这种中度烘焙的意式浓缩，以阿拉比卡的拼配居多。但是你如果南下到罗马或者是拿破里，咖啡的口味它就一定要非常的香，一定要是深度的烘焙。那拼配豆里边呢，一定要有罗布斯塔的绵密的油脂，金黄金黄的 cream 啊，不能有明显的酸味。那浓缩咖啡需要有这种粘稠的口感，这个油脂是非常的细腻而且丝滑的，而且支撑性非常强。好，萃取完成，我给大家看一下它的油脂的状态，就真的是黄金油脂。好，我晃一下这个油脂，大家看一下它的这个状态。那作为咖啡人都知道，就在咖啡圈里边，绝大多数人听到罗豆就好像是米缸里边掉了一颗老鼠屎一样的这种感觉，那就是俩字儿，嫌弃。确实罗豆在大部分的用途里边呢，都被烘成这种极深烘的口感，做成了速溶咖啡。那很难找到就是口味舒服而且口味高级的罗豆。为了能找到好喝的罗豆，我特意去参加了一个罗布斯塔的杯测会，要从几百只的罗布斯塔找到最极品的那一只。记得很清楚，当天我杯测完了之后，真的整个人舌头都麻了，感觉舌头都没知觉了。但是呢，还是有所收获的。我们烘焙工厂的小伙伴还是找到了一只非常顶的印度皇家罗布斯塔。那它是被誉为罗布斯塔的天花板，是一只非常精品的罗豆，价格真的很高。我当时听到它价格了之后，我都被吓到了。它比绝大多数的阿拉比卡的拼配豆要贵上一大截，但是它的味道真的是非常的高级，没有别的豆子能够替代。那我们用它做了不同的烘焙度以及不同的比例来组合起来拼配，最终确定下来的这支配方，它真的是很完整的把我在罗马百年老店喝到的咖啡呈现在了我面前。那当时我喝到这杯咖啡了之后，真的是被感动到了，折腾了这么久，终于还是把它带给了大家面前。那它的口感呢，曲奇饼干有点像是烤吐司、大麦，整体你喝到嘴里边了之后呢，它的香气就像是类似在面包房里边的这种烤焙面包的这种香气和口感，真的非常的顺滑。我相信如果你找一个意大利人来喝这杯咖啡，一定能够让他找到家乡的味道。做这一支拼配呢，其实也是为了致敬一下罗马百年老店的咖啡，同时呢也想要弥补一下在国内真的喝不到这种丝滑而且这么细腻的罗马味。也不是说所有人都能够去意大利体验真正的这种罗马百年老店的咖啡，所以说呢，我们团队才费了这么大的功夫把它研究了出来。那最后呢，我再给大家展示一个意大利人做 espresso 的一个绝妙的配方，就是大家可以用单份的粉碗7到8克，然后呢萃取出来15克的意式浓缩，那最后呢你再加一点点白糖或者是黄糖，小勺子再搅拌两下，两口下去，这个味道丝滑至极，真的瞬间就能够把你带到罗马百年老店里边。那最后希望大家收到这只豆子了之后呢，可以用意大利的配方来试试看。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里，我们下个视频再见，拜拜。